头路儿，这哪么连个车也没有呢？这是，这是因为天太热了。小妹儿啊，大妈知道啊，那年轻人啊，工作都忙，我也不麻烦你了。上什么医院？你给我来个词儿，我自己去行了。我这不放心，万一……哎呦，那么的，大妈，哎呀，粉丝一生无责了，现在已经，你赶快的吧。哎呀，这么严重啊？你赶快拿钱吧。行，多少钱？9万9。什么玩意儿？不是，大妈。恁这碰瓷儿的也讲究个吉利数，长长久久啊！哎呀，你拿你们啥废话？现在你出去随便打听打听，这不就是市场行情吗？都这么个价。大妈，38度的大热天儿，便宜点吧。我没说，你随便打听去吧，我这就算最便宜了，9万9，31分都不行。哎呀，便宜点，你就当开个户、啊。我跟你说几遍，不行就是不行，赶快拿钱。你撞我了，你还拿墨汁？哎呀，这我也，哎呀，我有也不行了，没这么少钱、啊没有这么少钱、啊，没有这么少钱，你值。你现在你闯瘾了，你不得赶快解决问题啊？啊，行，那你这儿等着哈，我打电话值哈。你快点的哈。啊，好。哎呀，这大热天的，哎，这小风扇真好，质量不错，给个好评。哎呀，得吃个干脆面。嗯，慢慢跟你耗，我看热不死你我，我让你碰我瓷儿。嗯。这哪么这么长时间了，这还没赚着钱？哎呀！方便面子，哎，你这哪么还吃上方便面了？你不该会给我值钱吗？哎呀，黄是嘛，我不得信任信任跟谁值啊？万一他没钱，不白打电话了吗？哎呀，你是急那么值啊你？哎呀，等等吧，你别着急嘛，你好饭哎不怕完哈。哎，你快点哈！啊！喂，丽丽啊，哎呀，是我。哎呀，那个那姐妹碰了点事儿，急着用点钱。不多，你再给我9万9就行了。啊，得等个3天4夜的。啊，好，行吧，好，谢谢你哈，拜拜。哎，这么热的天儿，有点缺水，得补充补充。哎呀，小妹儿啊，嗯，你这还顾得下水？那么你这钱了没有？这是啊，那大热的天儿，你说，哎呀妈呀，热死我了。不是啊，我坐着了，就是吧。什么时候拿的呀？赶快的。那个，俺闺蜜说得过个3天4夜的才能倒出来给我。啊？啊。你赶快再催催他。那样的，你赶紧回去，别过来，保护现场。
了哈。啊，好，我请进的，我请进的啊。啊，好好好，你快点啊。啊，好啊，慌死了。哎，不慌不慌，吃点东西补充点体力。待会儿要不要再叫个外卖，送点冰淇淋来？嗯？怎么给我打过来了？喂，丽丽。啊？这？哎呦，这得等到过年春天啊。啊，行吧行吧，你着急用去，你先用哈。啊，我没事没事没事。啊，没事儿，放心，不影响咱俩关系。嗯，好，拜拜。哎，苏妈，什么情况？咋的了？啊，要快点说啊！哎呀，你说你这大热天的，还行吧？我在车里不压，有出有汗的。嗯，可不是咱们爹。哎呀，我可真受不了了！那你快点说，怎么咋的？俺朋友说，这三天四夜的也送不来了，这也是集中钱，在过年春天就再给我了。你别着急哈，没事。哎呀，我勒个天！你可不你不着急吗？你说你在个车里边啊，太热了开空调，不太热了吹电风扇，哈那水儿吃那方便面，我得咋嘞？哎呀，我勒个天！这大热天的，这身子多多。躺着，不，哎呀，来脖顶，你说你，哎呀，你快点的吧你。没事没事，你继续，在那坐好了，保护些啥哈。这样，我一会儿接个外卖，让他给你烧点麻辣烫吃吃哈。行了行了，没事，我打电话再吃去。不慌不慌，保护些啥保护些啥。啊，好好好，你快点啊。啊，好好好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天。小门儿，嗯，怎么样了？哎呀，他不接我电话，你给我挂了。不是，那么你都有不有钱？你们能不能咋的还？没有啊，我就跟你说啊，我没钱，你让我咋？又不接我电话了，怨我啊？哎呀，弄了半天你这是咋忽悠我不来的？啊？我没忽悠你啊。回去，我得这子，包括检查。这，散了吧，散了吧，我要回去，什么话回去，包括检查。哎呀，这大夜的天了，我看了，我再等下去，能把我分成刚刚啊。哎，行，皮铁。没事，我点个外卖。哎，来，散了吧，散我倒霉。哎呀，我可不和你好了。哎呀，再玩会儿呗。拉倒去吧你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可热死我了。下次碰瓷的时候借个2块钱啊！哎，跟我好。你哪么开车的？能不能让个地？不是你过不去你啊！这道就这么宽限？你说你撇我面色干什么呀你？你看你后边有个车，你让他给你示范一下，拿不过。你给我下来来。干什么？我这。下来。你能不能往后退退啊？退什么退啊？凭什么我退啊？你没看见这是乡村小道吗？你开这么大一个车，哪不好堵，非得堵咱。你也知道这是乡村小道，你就不能互相让一下？你明显的不能。好，你和我杠上了就是了。地怎么地的？行，牛逼 ，class！ 你等着啊，你等着，你看着。哟，留不起了，打电话有影了。喂，媳妇儿，你什么先给我打过15000块钱来？那个什么，给我再烧点帐篷，烧点压缩饼干过来，还有火，我在这儿再住个3个月4个月的，啊，对，到时候有人和我杠上了，好。
就这样啊，你给我送过来。好豌豆啊，可以给你扫过来啊。哦，啊，挺好的。你等我会儿哈，我也打个电话哈。他不，刀不锋利，马太瘦，你拿什么割豌豆啊？喂，哎呀，老头子，啊，是这么个事儿，我这不在那个上你妈家的那条小米路上，我碰上一个杠头，哎，这个劲儿我得和他叫。那样吧，你看看，你再找一个哈，我一会儿啊，我去给你测个证，然后你自己再取一个吧哈。我就在这儿跟他杠上了，杠这一辈子，我不跟去了哈。哎，好嘞，拜拜。怎么样？比我牛逼，我退。太能吹牛逼了。嗨，这不都是你逼的吗？